属膝部疼痛、大腿内侧痛和髋关节痛、间歇跛行、咳嗽的时候，大腿内侧疼痛、麻木的症状会突然加重，竟然是闭孔神经压迫。小震到微创术及体外震波十分有效。案例：闭孔神经卡压，骨盆正中比较靠下的位置是坐骨和耻骨，而闭孔就是坐骨和耻骨围成的环状大孔，有一层膜覆盖在孔上，叫闭孔膜。闭膜管就是闭孔神经的通道，所以闭孔膜周围的各种软组织疾病，譬如水肿、钙化、增生等，都有可能导致对闭孔神经的卡压。1. 闭孔处有深压痛并向下肢内侧放射，负压增高时症状加重。2. 骨内侧皮肤感觉障碍。3. 由于闭孔神经有支配髋关节和膝关节的关节支，有的患者可表现为髋周疼痛、患侧腹股沟痛、大腿内侧痛、髋关节痛或者膝关节痛，是随着病情的进展，以上症状逐渐加重，同时有间歇跛行。翁太太有退化性髋关节炎，偶尔髋关节弯曲到底合并内转时会感到酸痛，长距离走路容易痛到跛行。近日她发现右大腿内侧的疼痛范围蔓延到膝盖内侧，同时觉得大腿似乎有萎缩。后来经由网络找到台南市徐尚德诊所，就诊时理学检查发现内收肌群紧绷，髋关节处于内转、内收的状态。徐院长从翁太太腹股沟痛、大腿内侧痛、髋关节痛研判是闭孔神经卡压。徐院长为翁太太腹股沟的闭孔神经做小针刀微创术及体外震波，翁太太才做一次已有改善90%。